周大夫，周大夫，这怎么样啊？我夫人。恭喜夫人，恭喜小侯爷，夫人有喜了。真的假的？这回千真万确。夫君，我又当爹了。我高兴啊！我这命也太好了，也就是大唐没地儿买彩票，不然我准中。想我21世纪的宅男竟然在这里一锁得难，还是2个，太好了，夫人，辛苦了，你要为我王家添后了。二女，哎，谁管家？小侯爷，看见二女了吗？没有啊。怪了，一晚上没看着人。二女，怎么了？是不是怕夫君不要你吗？傻丫头，你跟夫人呐，对我来说都是最重要的，缺一不可啊。好了，别哭了，要不然你也给夫君生个大胖小子，好不好？那夫君什么时候收了二女啊？好事成双嘛，等过了年，咱们就办事儿。夫君，哎呦，你明知道自己身子不方便，还到处乱走，快，坐下。我不跑来看夫君，夫君还会记得妾身吗？这是怎么说话呢？我都听说了，你家夫人也有了身孕，真是要恭喜夫君呢。这眼看就年上了，家家也都忙了起来，怕是以后也没什么时间跑来看你了。况且这身子也越发明显了，我也不便出门。你放心，既然倾心于你，我就知道自己的身份和你的身份。我是没法进你王家大门的。你说这话什么意思呀？那孩子怎么办啊？我既然怀了我们的孩子，就一定会把他生下来。我不在乎什么名节，我认命。这太为难你了。小侯爷，见过公主。小侯爷，夫人让您过去商量一下明天祭祖的事宜。你跟他说，我一会儿就去。哎，公主。既然如此，我也不便打扰。远河虽远，难阻灵犀。关山虽险，相心不易，不易。呜呼！寸草生辉，感恩之意。不易。呜呼！修德行善，亲临目志，凡我王姓。呜呼！与时俱进。来，
就跟你扛到天亮。还他妈看着我！去年就误以为是春节，给你那么多压岁钱都没还我，今年还想骗我是不是？夫君放心，今天啊，妾身把它全部赢回来。来。哎，这一开春又得忙了，光是那个大坡就得忙活小半年呢。大坡是小事儿，关键是那风盒上的棉花，这过了节就要春播了，咱家毕竟是头一次种东西，这心里一点底气都没有，七上八下的。还七上八下，有人没底气的呀？就算是种荒了，那也不花咱们钱，朝廷肥着呢。贼精贼精的，你要是再耍小心眼儿，明年就罚你去地里看棉花。重来。这小心思也不知道怎么长的。他可贼了，那个小心眼，老四都下不过他。当年妾身啊，差点被他这傻模样给蒙过去了。小狐狸尾巴是怎么被我抓住的？啊？怎么抓到的？当年啊，为了他这傻模样，没少挨妾身打。可他跟别的丫头不同，打多少遍都不知道够。多委屈啊！这犯多少错误打着你啊？这么可怜，下次我少抽你几次啊！知道妾身是怎么发现不对劲儿了吗？以前啊，妾身每天都练字儿，他就站在旁边伺候。这行文作画，什么时候用什么笔，什么纸用什么样的墨，这多伶俐的丫头到了这儿都不好使，唯独觉得二女好用。这一开始吧，也没觉得奇怪，直到二女后来生了一次病，暂时换了别的丫头，却谁都没有她的灵巧劲儿。妾身这就觉得不对劲儿了，这10来岁的丫头怎么会懂这些呢？这必定是原先就会的。可她明明是我在大街上捡回来的穷苦孩子，没机会见识这些啊！打了几次也不吱声，也就算了。只是妾身到现在都还觉得奇怪。哎呀，好了，算了，过去的事就不提了，谁还没点小心思呀？主要咱们得把日子过得平平安安的。你看，我上次那次大病，捡回一条命来，正应了那句话：大难不死，必有后福。所以说，咱们以后肯定能把日子过得红红火火的，对不对啊？众爱卿平身。谢皇上。传王兄王子豪上殿。草民王修叩见皇上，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！你是王侯爷之后，怎可自称草民？抬起头来。怎么，不认识朕了？不敢，御史。朕还是头一次见王修不知所言，有趣啊！平身吧。谢皇上。外孙子，你这么看我也没用。我哪成有天大的胆儿，能暴露皇上的身份吗？啊不愧您，怪我有眼无珠。皇上文韬武略，才高八斗，心怀天下，忧国忧民，上知天文，下知地理，我都没认出来，真是该打。你确实该打。你为我大唐贡献的棉衣棉裤已大量生产，送往前线，想来为我大唐出生入死的士兵可以过个好年了。这都是你的功劳。不敢，雕虫小技都是皇上伯乐当的好。王修知道朕是皇帝以后，这说话好听多了。不用跪，站着接旨。王修因机缘巧合获家中奇书一本，先后发明造纸术、花露水、算术等，为我大唐屡建100年大功，与朕更是一见如故，谈天说地无所不谈，奇思妙想更是让朕大开眼界。现封侯爵，官职一品，陈氏学影，持家有方，助夫有功，封3品诰命夫人。
谢皇上。hold 住啊，王子豪！你记住，以后离着马车、木车、手推车都远着点，当心一下再给你撞回万恶的21世纪。